欢迎回到健康日记。有一些人对咳嗽很不在意，欣姐，我们就曾经有这种人咳很久，然后导致发烧黄痰，最后检查出来原来是肺炎哦。对，其实就有不少医师建议说，如果说你咳嗽又有并发发烧，还有黄痰的症状的话，其实就应该怀疑可能是细菌感染或是肺炎，就应该尽速就医。虽然咳嗽是就是身体的自然反应，像刚刚医师说，就是呼吸道有异物想要咳出来，但也有可能是某一些疾病的前兆，像是感冒啊、肺炎啊、肺结核，甚至是肺癌，都可能有不同形态的咳嗽来做表现。像是气喘的患者啊，如果又感冒的话，就可能会一直咳嗽，然后加上会喘的问题，这样子。所以蔡医师，像他这一种很多原因会引起的这种咳嗽，然后导致这种肺炎，这个很常见吗？一般来说啊，如果你免疫力好的话，大部分你轻微感冒其实是不会并发肺炎。可如果说你今天身体状况比较差，免疫力比较不好的时候，因为我们的上呼吸道都有很多的细菌，其实是跟我们共生的。那有时候你一个感冒，你免疫力差以后，它可能会伺机的往下跑，就从上呼吸道跑到下呼吸道。对，跑到下呼吸道。那有时候它如果说感染到肺部，那可能就会引发肺炎这样子。对，所以还是要特别小心，不能够掉以轻心哦。那如果咳嗽的话，有没有什么饮食跟行为上面我们要特别的谨慎，绝对不要去做？一般来说，如果说你有咳嗽的话，有几个要避免啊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如果一般感冒的话，当然你就是要有充足的睡眠嘛，因为睡眠的话，你有充足睡眠，你免疫力才会好。那你基本上你身体把病毒排出的机会才会比较大。那再来就是说，如果说你压力太大，因为其实压力也会影响到你的免疫力。所以如果你有压力的话，当然你的免疫力可能也会比一般人稍微来的差一点。那喝水过少，这个很重要，因为其实我们多喝水的话，有助于说把痰液啊或是鼻涕的分泌物稀释掉。那稀释了以后，你的上呼吸道黏膜也比较容易把这些不好的东西排出来，这样子。那有些人可能感冒以后还想说，去喝酒这样子，那其实是不对的啊。所以是这个也太白目了。对。然后可能今天可能生日跑趴啊，或者什么的，可是已经身体不舒服了，他还硬要喝很多。对。那这个主要是会脱水。主要是会脱水，因为酒精的部分会让你比较利尿，那你就会排出过多的水分，那反而会让你的那些分泌物啊等等的太干，那你就不容易排出来这样子。那有些人可能有抽烟的人，他感冒了，可能他还是要抽，对，因为他不抽他就觉得受不了这样子。那其实有抽烟的人，他通常上呼吸道的黏膜，他的那个纤毛活动都会比较慢，那排痰能力也会比较差。所以有抽烟，如果说你平常有在抽烟，那你至少感冒那几天最好就不要抽啦。对。那有一些人会有鼻塞的话，他去买所谓鼻喷剂。那其实这些鼻喷剂很多会让你瞬间鼻塞缓解，那其实它是一种血管的收缩剂。那这种鼻喷剂其实一般不建议用太久。至少你最好不要用到3天最好是不要5天以上啦。因为有时候你每天连续用，一直用，你反而忽然间停掉以后，它反而会让那个微血管反射性的充血，那你反而会鼻塞的更严重这样子。对。所以还是会有一些副作用在的这种血管收缩剂。对。所以要预防咳嗽的最好方法就是要多喝温开水，而且一定要睡眠充足，这样才是止咳化痰的良方哦。我们今天很高兴，谢谢蔡医师，谢谢欣杰以及现场的3位观众朋友。我们健康日记，下次见。